妈，别怕别怕，这晃得太厉害了，心里发慌，胸口有点闷得慌。我在呢，妈，您慢慢缓气，深呼吸，靠着椅背闭眼歇一会儿，很快就平稳了。女士，您脸色不好，晕机不舒服吗？麻烦您，我母亲心脏不好，容易晕机，刚才颠倒太猛，她一下子扛不住了。别担心，气流过去了，现在平稳了。我去拿温水、晕机贴，再取条毛毯。妈，您慢点，这边走，咱不跟他们挤。婉婉，我胸闷，有点心慌，这里好闷，人太多了。妈，您别急，先喝口水，靠着墙站一会儿，我打个电话。梅姐，我和母亲已经落地，她身体不舒服，机场打不到车，排队200多人，麻烦你尽快开车过来。哎呀，林婉，太不巧了，我看你那车放那么久，今天送去保养了。过节店忙，车出不来，坐大巴吧。梅姐，我妈真的不舒服。哎，你这人，你答应还车的，我母亲真的不能久等。我好心为你负责车辆，你不理解就算了，还指责我。想要车就先把保养费结清。婉婉，别置气了，车的事儿慢慢想。妈没事儿，都等等。妈，没事儿，咱们不坐她的车，我加急叫车，您靠着我歇会儿，车来了我叫你。我加急预约了好几次，系统一直提示排队人数太多，好不容易才有司机接单。车来的时候，我愣住了。白色车衣的宝马，座驾上还挂着红色平安符，这不就是我借出去的车吗？师傅，这辆车是你自己的吗？嗨，这是我媳妇儿的陪嫁车。陪嫁车？是啊，闲着也是闲着。5·1跑滴滴，一天700-800。我媳妇儿那同事没车，3天2头借去撑场面。我媳妇儿心软，我可不，车开出来跑滴滴，看她怎么借。陪嫁？我自己买的车成别人的了。车子停在小区门口，路灯全亮了。妈的脚踩到地上，膝盖软了一下。妈什么都明白，她的表情很平静，不是不知道的那种平静，是什么都知道，但不想让女儿看到自己难过。是，妈，您放心，我会妥善处理。咱们先进屋，您吃了药好好睡一觉。这件事交给我，我一定给您个说法。安顿好母亲后，我走到阳台，拨通了张梅的电话。你到家了吧？怎么又打来？梅姐，你把我的车送到哪家 4S 店了？我有急事要用，地址发我，自己去开。林婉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怕我不还车？太小气了吧！亏我还花钱给你做了保养，想开回去可以，先转4000保养费。4000？车借你大半年，我没要过1分钱，油卡也是我的，你倒跟我要4000？你怎么说话呢？我好心帮你，不知好歹，车没结账，要车自己去结，想让我出钱，真小心眼儿。张梅，我最后问你一遍，车到底在哪里？我家有辆闲置的车，同事张梅得知后，隔3差5找我借。然而我平日用车少，也就没放在心上。这次5·1假期返程，机场打车排队200多号人，没办法，我只能打电话让张梅开车来。哎呀，林婉，太不巧了，我看你那车放那么久，今天送去保养了。我也不好说什么，只能等了3个小时，最后不得已加价200，才总算约到专车。可当车辆停在我面前时，披着白色车衣的宝马，车内那枚熟悉的红色平安符清清楚楚，这分明就是我借出去的爱车，我心里五味杂陈。师傅，这辆车是你自己的吗？嗨，这是我媳妇儿的陪嫁车。5·1假期出来跑滴滴，一天能挣个800-900，特别划算。回到家后，我直接联系了拖车公司。喂，你好，是拖车公司吗？我要拖车，我就是车主，不管在哪儿，立刻给我拖回来。那天晚上，张梅一共给我打了48个电话，发了上百条消息，我一个都没接，一条都没回。我带着母亲去楼下吃了她爱吃的家常菜，这个好吃，你也多吃点。回家睡了个安稳觉。林婉，你昨晚为什么一直不接我电话？你偷偷把车拖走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我拖我自己的车，跟你有关系。我一直帮你保养车子，你突然把车拖走，我老公被困在服务区，凌晨2点才回到家，这笔损失你必须全权负责。还有他放在车里的东西，工具箱、备用手机、行车记录仪的卡都不见了，你要负责。对，我的东西丢了，
工具箱是我吃饭的家伙，里面有整套的扳手和螺丝刀。那个手机里有重要客户电话，行车记录仪的卡里有证据。你要负责。行，你丈夫开着我的车来赚我的钱，而你跟我说车在保养。到了今天，你站在我家楼下，指着我的鼻子的让我赔你损失。另外，我今天调取了 4S 店的保养记录，你所谓的全面保养花了数千元在写本地，这半年你没有给我的车做过任何一次保养，加上这半年你擅自将车辆用于网约车营运产生的高强度使用，这个费用已经是最低限度了。我的要求很简单，承担定损单上的全部维修费用，并且从今天起，你和你的家人永远不要再碰我的车。如果你认为张强放在车里的物品丢失了，请你列一份详细清单，写明物品名称、购买日期和购买凭证，我会配合你去派出所核实。第三，这是今天上午 4S 店出具的定损单，座椅烟洞修复、后座真皮划痕修复、车内深度清洁、烟味清除，4项合计6800元，这是我的底线。林婉，你至于吗？同事一场，你就这么斤斤计较？我承认我做的不对，但你就不能看在以前我帮过你的份上算了？张梅，不是我把事儿做绝了，是你把路走窄了。我的善良不是让你拿来当筹码的。我今天就只要你一句实话，你承不承认车是你擅自占用的？修车的钱你赔不赔？算了，赔吧，别丢人了，楼上那么多人在看。小林，这2位是你朋友吗？要是不方便处理，我叫物业的人过来帮忙。咱们小区有规定，不能在大门口大吵大闹，影响业主正常出入。不用了，李叔，我们谈完了。麻烦你了。现在的人啊。婉姐，你知道吗？昨天张梅退群之后，咱们部门的小群都炸了，好几个人私聊我，问我你发的那些证据是不是真的。我说当然是真的。林婉姐是什么人，你们还不清楚？她要是会说假话，我把脑袋拧下来给你们当板凳。对了，听说王总今天一大早就被叫去开会了，好像是人事部那边要了解情况。张梅这事儿估计要闹到上面去。张梅退群之后，估计肠子都悔青了。她要是不在群里先发制人，这事儿还有私了的余地。她偏要在群里颠倒黑白，结果你把证据摆出来，她成了当众撒谎的人。本来只是私下纠纷，她非要搬到台面上，结果砸了自己的脚。这种人啊，不是坏，是蠢，以为自己嗓门大就能把黑的说成白的。结果碰上你这个拿事实说话的人。赵姐，小周，其实我本来不想在群里发那些东西，同事群是工作用的，不是解决私人纠纷的地方。但他先在群里歪曲事实，如果我不回应，沉默就会被解读成默认。我没有别的选择，事实是最简单也最有力的东西，不需要修饰，不需要煽情，把时间线和证据摆出来，每个人都能看懂。婉姐，你太稳了，我要把你的处理方法写进我的职场笔记里。遇到纠纷不要慌，收集证据，保持冷静，依法维权。这不比电视剧里那些撕头发的强100倍？人家撕半天，衣服都扯烂了，也分不出谁对谁钻。你几张照片就全说清楚了。我以后要是碰到这种事儿，就照你这个模板来。小林，说实话，你这一套操作比公司里很多混了10几年的人都老练。不是夸你聪明，是夸你稳。被人欺负了不发疯，占了理不嚣张，该拿的证据一份不少，该说的道理一句不多。你这种人，不管在哪儿都吃不了亏。林婉，张梅的事儿公司已经调查清楚了，你提供的证据链完整清晰，事实没有争议。公司对这件事的态度很明确，长期占用同事财物，编造谎言失信于人，这是职场底线问题，不是私人摩擦。公司会根据规章制度对张梅进行处理。另外有件事我想提前跟你说，你这段时间在处理这件事上的表现理性、克制、依法违规，不吵不闹，不仅维护了你自己的权益，也没有给公司造成任何负面影响，这很难得。新事业部正在筹备，需要一个业务能力强、品行也过硬的人去挑大仗。我已经向公司推荐了你，竞聘面试就在下周，你好好准备。谢谢王总，我会认真准备竞聘。这次的事儿能顺利解决，也要谢谢您当初那句话，自己的东西要放在心上，我记住了。您好，我有一辆车被同事长期占用，双方约定5月2号归还，但对方当天编造保养好言拒不还车，并擅自将车辆用于网约车营运，造成车内多处损坏。今天来是想通过合法途径解决此事，主张合理的赔偿。这些证据都是你自己收集的，照片、截图、定位、定损单全是自己弄的？是的，每一份都有时间记录，照片可以查拍摄时间和定位信息，聊天记录是从我自己的手机上逐条截图的，按时间顺序编号，没有删改。如果需要，我可以当场登录我的微信和网约车平台，让你们核实原始数据。证据很完整，时间线清晰，材料齐全。你先登记一下，我们通知对方过来配合核实。这种情况属于民事纠纷，但对方的行为长期占用、擅自营运、编造谎言，性质比较恶劣。如果协商不成，你完全可以通过诉讼途径解决。不过以我的经验，证据这么充分，对方应该不会抵赖。张梅，
林婉提供的证据我们看过了，这辆车是他的，有发票、行驶证、保险单为证，没有争议。他说5月2号下午告他车在 4S 店保养，但实际上这辆车在你丈夫手里跑网这件事儿属实吗？属实，车是我老公开的，我没送保养。你开这辆车跑网约车，有没有经过车主本人同意？没有，我以为是我媳妇儿的车。她说车是她同事借给她的，可以长期用。我不知道是借的，我以为就是给她了。不管你们之间什么关系，这辆车的所有权人是林婉，未经车主同意长期占用他人财物，还擅自用于盈利活动并造成损毁，这在法律上属于不当得利和民事侵权。如果情节严重，可以构成侵占罪。好在车辆还在，没有被转移或变卖，所以目前还在民事纠纷范畴内。我们建议双方协商解决赔偿问题，你们愿意协商吗？小林，我愿意赔偿，修车的费用我出，保养的钱也算我的，不用你拿1分钱。我们同事这么多年，我不想把事儿闹大，你说个数，我认。梅姐，我不要你的4000块保养费，那笔钱本来就不存在，你我都清楚。我只要你3样东西：第一，承担车辆维修的全部费用，我会去 4S 店做正式定损为准，不多要你1分钱。第二，这半年你跑网约车赚的钱我不追，但从今天起，你和你的家人永远不要再碰我的车。第三，给我一个书面的道歉，不是给我，是给我母亲，她心脏不好，昨天在机场差点晕倒，你欠她一个说法。对不起，小林，真的对不起，我贪慕虚荣，我占了你的便宜，我还骗你，在群里颠倒黑白，我对不起你，也对不起你妈妈。道歉信我一定写，不是给你的，是给他老人家的。你妈妈在机场差点出事，是我害的，我认。林小姐，我错了，我不该开你的车跑滴滴，不该跟你撒谎，更不该在你家楼下跟你吵。你说的对，靠占别人便宜赚的钱，再多也不踏实。以后我一定改。去派出所了？怎么去了这么久？我排骨都炖好了，热了2回了。处理完了，张梅认了，愿意赔偿全部维修费用，还答应了写书面道歉信，给您写的。张强也认错了，当着民警的面给我鞠了一躬。派出厅说这种程度走调解就够了，不用立案，所有证据他们都存档了，调假书我也拿到了。那就好，不用打官司最好，打官司太累了。不过你给我记住，那2个人以后不管说什么都不许再来往。我知道，他明天回深圳，以后不会再来了。张梅的道歉信我收到了，就交给您，您看不看都行。这件事翻篇了，该赔的钱赔了，该认的错认了，剩下的是他们自己的路。翻篇就好，你也别老惦记着这事儿。人是给自己活的，不是给别人记仇的。把他俩从你心里清出去，腾出地方装点有用的东西。对了，那个道歉信写给妈的，写的什么？我拍了照，信的原件张梅说会寄过来。她写了：对不起林妈妈，我贪慕虚荣，害您在机场差点出事。我不求您原谅，但请您保重身体。就这几句，虽然不长，但我看她写的时候手一直在抖。行了，这话还算句人话。虽然人做的不对，至少还知道跟你妈道歉，比她老公强。不过你知道她为什么手抖吗？不是怕你，是那封信从头到尾没有一个字可以拿来当借口了。道歉信写给你妈妈的，我不进去了，我没脸见她。这信你帮我转交，我走了之后公司应该会发通告，以后我也不会再在这个行业找工作了。保洁也好，收银也好，干什么都比靠别人养着踏实。你跟王总说一下，我接受公司的处理，不用给我留面子，我做的事儿没资格要面子。信我会转交。张梅，公司那边怎么处理我不参与意见，但你自己保重。你儿子还在上学，不管怎么样，别让他觉得妈妈是个不认错的人。小林，你以前说借来的东西迟早要还，我当时觉得你是在骂我，现在才知道不是骂，是道理。我欠你的还完了，但欠我儿子的还远着呢。走了。我终于明白了，放下过去，才能拥抱未来。关于前段时间张梅同志与林婉同志之间的车辆纠纷，公司已经调查核实完毕。林婉同志提供的证据清晰完整，事实清楚，不存在任何争议。张梅同志长期占用同事财物，编造谎言失信于人，并在公司群内歪曲事实，违反了公司的行为准则和团队协作精神。根据公司规章制度，决定对张梅同志
予以记过处分，调离本部门。另外，在这次事件中，林婉同志始终保持理性和克制，依法依规维护自身权益，没有影响工作，没有给团队造成任何负面干扰。本季度部门业绩大幅增长，林婉负责的3个项目全部提前交付，客户反馈全部优秀。经公司研究决定，推荐林婉同志竞聘新事业部副总监。谢谢王总，谢谢大家。这次的事儿能顺利解理部，感谢公司在调着团队一起成长，不辜负公司的信任。林婉姐，你太稳了，换我碰到这种事儿，肯定气得失眠，哪有精力整理那么多证据？你是怎么做到的？你当时不气吗？我都替你气得手抖。生气当然会有，但我妈教过我，遇到问题先想怎么办，再想怎么气。光生气不解决，想办法才管用。事情解决了，气自然就消了。小林，你是真稳。张梅调走之后，我听说她去面试了好几家公司，都碰了壁，有一家都到最后一面了，人家做背调打到了咱们公司，王总也没说什么难听的，就说了一句诚信方面有记录，人家马上就拒了。他后来托人跟王总求过情，说能不能把那个记录撤了，王总只回了一句话：记录是事实，事实不能撤。希望他以后能踏实做事，以诚待人吧。每个人都得为自己的选择负责，他吃了这次教训，以后说不定路会走得更稳。诚信这2个字，丢了再找回来，比从来没丢过更难，但找回来了，就比什么都值钱。乖宝，这车妈不想坐了，不是车不好，是坐在里面老想起那些糟心事儿。那天从机场回来，妈坐在后排，闻着那股烟味儿，心里堵得慌。咱们卖了，换一辆新的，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行，这次换车妈您来挑，您喜欢最重要，颜色、车型、牌子您说了算。妈就3个要求：第一，新车写你名字，但钥匙你拿着，谁借都不给，天王老子来借也不行，就说你妈定的规矩。第二，实用就行，别太贵，你房贷还没还完呢。第三，妈，我记住了。第3条最重要，乖宝，守住自己的东西，不丢人，拒绝别人不是坏。你爸要是还在，肯定也会这么说。人善被人欺，但这不是让你不善良的理由。善良得有尺子，拒绝不是冷漠，是对自己负责，也是对值得的人负责。乖宝，守住自己的东西，不丢人，拒绝别人不是坏，善良得有尺子。妈，车卖了，周末带您去汽车城，您来挑。好，妈早就看好了几款。妈，您今天穿这么漂亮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您去相亲呢。去 4S 店不能穿得太寒酸，不然销售不拿你当回事儿。走，先去第1家，货比3家，谁也别想忽悠我。阿姨你好，欢迎光临，这是我们最新款的旗舰 SUV。小伙子，你就告诉我落地多少钱？这款车目前落地价32万8，现在订车可以送全车贴膜和脚垫，还有3年免费保养。太贵了，不买。我一个老太太开30多万的车，别人该以为我中彩票了。是老太太，比我们销售经理还难对付。妈，您慢点，别把人家销售吓着。阿姨，这款车现在有优惠活动，落地只要11万8，您要不要试坐一下？我闺女给我买车，怎么也得15万以上吧？不然我跟老姐妹玩牌的时候，怎么跟他们炫耀啊？我们这边还有一款高配版，落地16万左右。阿姨，您要不要看看？算了，姑娘，你家车太便宜，不是我闺女的档次。下回有贵的再来找我。妈，行了行了，咱们去第3家。乖宝，你看，限时特价直降3万呢，多划算啊！妈，直降3万，说明它本来定价就高，那也比不降价强啊。这个好，这个座椅软乎乎的，我这老腰坐着舒服。阿姨，您真有眼光，这款车是混动车型，特别是它车的特别省油。小伙子，这个车1个月油钱大概多少啊？阿姨，如果市区代步的话，1个月大概300-400块钱就够了。300-400，这么少啊？啊？油钱这么便宜，我闺女想给我报销油费都没机会了。妈，行了行了，咱们再看看别的。您到底是来买车的，还是来逗人家销售的？我当然是来买车的呀，顺便帮你省点钱，不好吗？您这么个省法，人家销售都要哭了。我刚才是试试他脾气好不好？销售的脾气就是这家店的服务态度，服务态度好的店，买回去的车也顺当。最后，我们选了一辆灰蓝色的 SUV。
乖宝，这次车买回来，你可得记住了。记住什么？谁借也不借。乖宝，这颜色真好看，比我那些老姐儿子买的黑车白车都洋气。妈，您都夸第8遍了，销售小哥都被您夸得不好意思了。阿姨喜欢就好，这车适合家用，空间大还省油。小伙子，我问你，这车有没有那个什么远程定位？有的，阿姨，手机 APP 上能实时查看车辆位置，还能远程启动空调。太好了！乖宝，赶紧把 APP 装上，密码设复杂点，谁也别告诉。妈，您这是防贼呢？防的就是那些脸皮厚的人。上回那事儿你还没长记性。心里一暖，看来张梅那件事儿在母亲心里留下的阴影比她还深。也好，省得她再解释为什么要开着定位。这是我跟普陀山的师傅新请的，开过光的。上次那个被糟蹋了，这个新的更灵。妈，行了，车现在正式是我的了，你开可以，但有3个规矩。什么规矩？第一，不许借给任何人，亲戚不行，朋友不行，同事更不行。记住了。第二，每周至少开回来让我看看，我不开，但得知道我的车还好好的。行，周末我就开回来。第三，车里不许放乱七八糟的东西，我的车得干干净净的。遵命，车主大人。阿姨，您这规矩立的比我们 4S 店的交车流程还详细。那是，我闺女买给我的车，金贵着呢。哟，小林又换新车了，这车看着真气派。不是换，是给我妈买的，原来那辆车卖了。给你妈买的，真孝顺啊！这车得多少钱？10几万，代步用，不贵。小林啊，你这车平时用的多吗？心里咯噔一下，想起了张梅，用的挺多的，每天上下班都开。哦，那挺好。我本来想说，要是你用的少，偶尔借我儿子开开，他下个月结婚，想用辆好车当婚车。王阿姨，真不好意思，我妈说了，这车概不外借。这样啊，那算了。你妈说的对，车这东西还是别借的好。我那侄子把车借给朋友，回来的时候保险杠都撞掉了，朋友还不承认，最后自己掏钱修的。是啊，借车容易借出麻烦来，让您儿子去租车公司租一辆吧，也花不了多少钱，还省心。也只能这样了。你说的对，租的比自己借的省心。以前总觉得拒绝别人很难开口，经过张梅那件事以后才明白，有些口子就不能开。今天拒绝了他，也许反而避免了日后更大的麻烦。大家好，我是林婉，从今天起由我负责这个新事业部。我知道在座不少人比我资历深，经验足，所以我不打算跟你们比资历和经验。那林总监打算比什么？比结果。3个月，我给你们争取资源，排除障碍，你们给我结果。能做到的，年底奖金包翻倍；做不到的，对不起，这个部门不养行人。第1条，所有业务往来必须公开透明，谁要是私下吃回扣、收好处费，直接走人，没得商量。第2条，合作过程中有任何纠纷，第一时间上报，不许瞒报，不许私下解决。我不怕你们犯错，我怕你们犯了错不告诉我。第3条，自己的事自己做，别总想着借别人的力。林总监，我想问一句，这第3条是不是有什么来历？以前有个同事经常找我借车，借久了他就把我的车当成自己的了。
后来我花了很大的力气才把车拿回来，不只是车，时间、机会、信任都一样。总想占别人便宜的人，最后往往会把自己赔进去。我立这条规矩，不是不信任大家，是想让大家明白，在这个部门，每个人都靠自己的本事说话，不用想着走捷径、占便宜。林总监，我老郑没什么别的优点，就是认理儿。你这3条规矩，我服。以后工作上有什么需要，尽管吩咐。妈，我今天不回去吃饭了，新部门刚成立，事情太多。又不回来，这都第几天了？我炖的排骨汤都快成精了。成精正好，等我回去收了它。跟你说正事儿，今天楼上老孙家儿媳妇来串门，拐弯抹角的说想借咱家车用几天。您怎么说的？我说那车是我闺女给我买的，钥匙在她那儿，我一把都没有。她要是想借，得去你公司找你。我又说了，我闺女现在是领导了，工作忙得很，人家说不定图你别的。妈帮不上什么忙，但家里的口子，妈替你堵着。妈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我是你妈。行了，你忙吧，记得吃饭。排骨汤我给你冻上了，周末回来喝。好像是楼下李奶奶家在吵架，你看单元门口围了好几个人。我下去看看。你们家那个破狗昨天在小区里乱跑，把我儿子吓得从滑梯上摔下来了。你看这膝盖破了一大块皮，医药费、营养费、精神损失费3000块，不给钱这事没完。我家狗拴着绳子的，是你儿子自己从滑梯上跳下来摔的，关我们家什么事儿？而且你昨天已经来闹过一次了，物业也调了监控。监控？什么监控？我不认监控，我就认我儿子的伤。你们家要么赔钱，要么把那条狗弄走。不弄走也行，我亲自弄。这位先生，你刚才说不认监控，请问一下，你家孩子摔伤的具体时间是几点？在哪栋楼前面？你所谓的被狗吓的，有没有除你之外的其他目击证人？你谁呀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是这个小区的业主。如果你需要协商赔偿，我建议你先做3件事：第一，去物业调取完整监控，确认事发经过；第二，如果监控确实显示是李奶奶家的狗导致你家孩子受伤，你可以拿着监控录像去社区调解委员会申请调解；第三，如果你不想走这些正规程序，直接堵在李奶奶家门口要钱，这叫寻衅滋事。监控都掉了，就按监控来。我刚才已经在业主群里叫了物业，值班保安马上就到。我回去看监控，但这事没完。小林，谢谢你，他昨天就来闹过一次了，我们怎么解释都不听。今天要不是你出来说话，我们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李奶奶，您别怕，以后再有人堵在门口闹事儿，不用跟他吵，直接打电话叫物业或者报警。妈妈不哭。您越怕，他越觉得您心虚。您不欠他的，不需要躲。您不欠他的，不需要躲。小林姐，你说的对，我们就是太好说话了。他昨天来闹了一次，我想着息事宁人，给了200块，结果他今天又来要3000。以后再有这种事儿，我直接报警。下午楼下的事儿，老李跟我说了，他说那个来闹事儿的男人看到监控之后怂了，在物业办公室道了歉，还写了保证书。老李说，当时现场那么多邻居，就你一个人站出来说话。我就是看不下去，李奶奶那么大年纪了，抱着孙子站在门口被人指着鼻子骂，旁边那么多人看着，没一个吭声。可能是被张梅那件事练出来了。看到不讲理的人，第一反应不是怕，是想怎么用规矩和证据让他闭嘴。这就是你张阿姨当年帮我的时候跟我说的话。她说，人善被人欺，但你不能因为怕被欺负就不善良。你要做的是让善良带着尺子，该站出来的时候站得稳稳的，该说不的时候说得响响亮亮的。你今天就是这样，妈高兴。周阿姨，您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不舒服？
我帮您提回去。小林啊，不是我的事儿，是我女儿，她在公司被一个老同事欺负了小半年，那个同事把不该她干的活全推给她，她加班加点做完了，功劳全被抢走，出了问题第一个甩锅给她。我女儿性格内向，不好意思拒绝，已经失眠1个多月了。上周回家吃饭，我看她眼圈都是黑的，整个人瘦了1圈。小林，你经历过类似的事儿，你是怎么走过来的？我想帮小周出主意，但我教了一辈子书，碰到这种事儿也不知道该怎么处理。你跟小周说说，或者你告诉我，我去跟他说。我当初被张梅欺负的时候，也曾经不好意思拒绝，不愿意撕破脸。后来我明白了一个道理，忍让不会让欺负你的人良心发现，只会让他觉得你好欺负。你女儿现在最关键的一步，不是跟同事斗，而是先做一件事儿，建立证据链。第一步，所有被推过来的不该他做的工作，用邮件或者公司内部通讯工具回复确认。比如，你让我做的这个报表，我确认一下原定负责人是谁，截止日期是什么时候。如果需要我协助，能不能把相关材料发我一份？这样每一件事儿都有书面记录，不是口头交接。第二步，如果同事在会议上抢功，下一次汇报的时候，直接把原始文件和修改记录展示出来，谁创建的文档，谁修改了什么，时间车清清楚楚，不需要指责任何人，把事实摆出来就够了。第三步，如果这些方法都不管用，带着完整的证据链找直属领导正式谈话，不是告状，是汇报。这部分工作遇到了协调上的困难，我需要您的指导。领导一看证据，自然就知道谁在干活，谁在甩锅。小林，你说的太清楚了，我女儿就是不知道该怎么做，所以一直在忍。如果她不好意思拒绝别人，就先学会拒绝自己心里的那个不好意思。对方不会因为你的忍让而感激你，只会因为你的忍让而轻视你。小林，谢谢你，我今天回去就把你说的这3点整理好发给小周，我会告诉他这是楼下小林姐教他的，让他好好学着。周阿姨，出什么事儿了吗？小林，没事没事，不是坏事儿，是小周，他今天用了你教他的方法，他拿着3个月来整理的邮件记录和文档修改时间制去找领导正式谈了。那个老同事一开始还想狡辩，说这些都是我带小周做的，你听听这像话吗？小周直接打开电脑，把文档修改记录投到屏幕上，创建人是他，最后修改人也是他。时间跨度3个月，每一个版本都有存档。那个同事脸都白了，当场说不出话。领导看了证据之后，当场表态，说会重新评估工作分配。那个老同事也承认了抢功的行为，道了歉。小周说，这是他工作3年来第一次觉得自己被别人尊重了。他刚才抱着我哭了半天，又笑了。小林，谢谢你。周阿姨，不是我帮的忙，是小周自己勇敢。您帮我转告他，以后遇到同样的事儿不用怕，他已经有能力保护自己了。王总，您找我。林总监，有个好消息，总部今年的青年管理人才计划名额下来了，你们部门有一个推荐名额，我推荐了你。去新加坡分公司轮岗3个月，负责一个跨区域合作项目。这个项目是跟新加坡那边联合推进的，需要一个人过去做对接。你在国内带团队的经验正好能用上。谢谢王总，我需要几天时间考虑，不只是我自己的安排，还得跟家里人商量一下。3个月不短，你考虑好了告诉我，这周5之前回复就行。对了，你走之后，老郑暂带部门日常管理，你之前立的规矩够清楚，3个月不带队也不会乱。有话就说。你从进门到现在，一共叹了3次气，夹了5次菜，1次都没往嘴里送。是不是工作上有什么事儿？妈，公司有个机会去新加坡分公司轮管3个月，王总推荐了我，如果去的话，3个月不能回来，
您一个人在家，我不放心。去，为什么不去？您不反对？3个月又不是3年，一晃就过了。你放心去，你妈这把老骨头硬朗着呢。再说了，你又不是不回来了，去3个月，回来说不定还能再升一级。到时候我在老姐面前又有新料可以说了。可是您一个人在家，谁给您买菜？谁陪您去社区医院？上次您腰疼是我背你下楼的。我一个人在家怎么了？这把老骨头还能让风刮跑了？买菜我自己能去，社区医院我自己能走，你安心去，好好干，别给咱中国人丢脸。妈等你回来喝汤。Flight information。卤牛肉和茶叶蛋，飞机上吃。这个红布包你拿着，上了飞机再拆开，不许提前拆。妈，我走了，3个月很快，您等我回来喝汤。去吧，好好干。到了发消息，打字，你妈我会看字儿。最后一次提醒，乘坐 CA1317次航班前往北京的旅客，请您速到3号登机口登机。到了就好，热就脱外套，别捂出痱子。我跟你说，新加坡那边用英语，你英语够不够用？不够用就说慢点儿，比划也行，反正外国人也是人。早上好，我是林中国总部外派来的项目负责人。林总监，欢迎。不过我记得项目启动会是明天，你今天来是？我想提前看一下本地团队的准备情况，完成2个市场的总和方案，时间很紧。如果大家今天方便，我想先跟各位认识一下，了解一下各自的进度。当然可以，不过林总监，新加坡这边的工作节奏可能跟你在中国习惯的不太一样，我们不提倡加班文化，效率比时长更重要。我完全同意，效率比时长更重要。正因如此，我希望我们能提前把各自的分工和时间节点对齐，避免后期因为沟通不畅而浪费时间。这是我在中国总部做的前期市场分析，包含中国客群的数据模型。本地市场的部分需要你们的团队来补充。您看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开一个正式的碰头会？这份报告是你一个人做的？是的，来之前我做了一些功课，但本地市场的部分需要你们的专业支持。叫大家10分钟后到会议室。林总监，我们今天就开碰头会，你这报告先借我复印几份。林总监，我们在这边做了这么多年，本地客户要什么我们很清楚，一键式印夹图刀各种自入，中国市场的逻辑在新加坡根本不适用。你那个数据模型是基于中国消费者的行为，放在这边水土不服。我们不可能为了一个外来的方案推翻自己已经验证过的经验。我同意你说的，中国模型不能直接盗用。但你有没有发现，我们各自的数据里其实有一个共同点：中国客群的决策因素排名，品牌知名度第1，价格优势第2，售后第3；新加坡客群口碑推荐第1，售后第2，线下体验第3。看起来完全不一样，对吧？但我们把这2组数据交叉分析之后，发现了一个东西：2组客群在售后这个维度上权重都是前3。也就是说，售后是我们2个市场最大的共同关注点。如果我们在售后上做出差异化，做一个能在2个市场同时落地的售后标准，就不需要2套完全独立的方案，两边团队也能用同一套服务流程，效率至少提升3成。林总监，你是怎么想到的，把这2组数据交叉分析的？我们在这边做了这么多年，从来没想过可以把2个市场的售后权重对齐。你这一圈，把我们2个月没吵明白的问题解决了。我经历过一件事儿，以前有个同事借我的车不还，还用我的车跑滴滴赚钱，
我当时吃了大亏。后来是我妈教会我，不要只看对方做了什么，要看对方的需求是什么。那个同事需要面子，我需要拿回车，找到共同的需求点，事情才好解决。做市场分析也是一样，两边市场看起来完全不一样，但一定有共同的痛点。找到那个痛点，就不用吵了。林总监，我在新加坡做了15年市场分析，从来没见过有人用这种交叉对比法拆解跨国项目的。你这招是从哪里学的？不是学的，是被逼出来的。以前被人占便宜的时候，来发现这个习惯不光能追回损失，还能解决很多看起来没法解决的问题。怎么从混乱里找规律？后来发现这个习惯不光能追回损失，还能解决很多看起来没法解决的问题。那就不用吵了。从今天起，本地团队和中国团队用同一套售后标准。老黄，你配合林总监把本地化的细节补上，3个月出成果，我说的。妈，项目交付了，客户签了3年合同。这边的同事说我是他们见过适应最快的中国外派员工。我下周5的航班回来，您别忘了提前炖排骨汤，不要放太多盐。上次放咸了，我喝了3天。汤早就炖好了，冻在冰箱里，等你回来热一热就能喝。老林，该你出牌了。老李太太刚才还在说，你闺女都出国工作了，以后是不是要移民？我说移什么民？我闺女说了，家里的鸡汤只有我炖得出来，国外再好，没有韭菜鸡蛋馅饺子留不住她。排骨汤我这次少放盐，你放心。这世上最牢固的锁，不是钥匙，是一颗学会了说不的心。而每一颗学会了不的心背后，都有一个教会你守住底线的人。我妈就是那个人，